他们说我只要站在那儿就在花果，都是萝卜做的大葱。严实了，贤哥，带我去南华吧。蚊子本来也想去南华拜师，哎，恰好我就抓住你了。我们要不就在这儿拜师了，好吧？你看可以吗？贤哥，不太开心是吗？对不起、啊。他喜欢这种的。师傅，好啊，走。